砰的一声突然炸掉。今天到店一辆大众途锐，车主反映行驶在康洼路段后减震突然炸掉了，去 4S 店问，4S 店给出的解决方案是更换。身边朋友也问了，都说只换不修，换一根减震7万台币。还好车主之前刷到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在收藏里面找到了我，一脚油门就过来了，拆开发现缓冲胶老化，皮囊也破开了一个口子。其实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更换一套依存件，再使用专业的设备模具，把皮囊与铝壳扣压回去，就可以解决问题，不需要花那么多冤枉钱更换全新的。尽管师傅有上万条扣压经验，也不敢有半点马虎。都看到这里了，不妨给师傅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。扣压完成，重新组装机芯与修包，打紧螺丝，最后重新打气测试。这样的维修该收大哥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聊一聊。